新冠来了，现在啊和未来1个月的估计门诊量仍然在激增，很多患者啊一进来就说：“医生啊，哎呀，我这嗓子疼的要死，是不是又阳了呀？”没错，新冠病毒又在快速的传播，全国多地的门诊的新冠阳性率啊显著的上升了。大家不用慌，今天重点教你如何科学的应对最折磨人的这个新冠咽喉疼。这条视频呢，一次讲清楚这个新冠应对思路。先来说说新冠咽痛的这个特殊性，感染后很多人会经历这个刀片嗓、火烧喉、咽口水啊，像这个通玻璃碴，甚至呢说话都费劲。同时呢，新冠还常伴有发烧、肌肉酸痛、咳嗽痰多，和有普通感冒流感的轻量级的咽痛完全不同。这时候啊，一款对症的药物至关重要。临床中啊，我们常用到什么咽舒合剂，这是国内少有的针对新冠及上呼吸道病毒感染的专利药物。它对这个新型冠状病毒啊变异株具有明显的抑制活性，可以啊用来预防和治疗新冠病毒导致的这个疫情感染。在这里啊强调一个关键时间点，新冠感染后的48小时内是治疗黄金期，这时候啊尤其是高危人群应该尽快的启动抗病毒治疗。而有这个咽喉症状的患者，如果辩证为风热或者痰热，可在指导下联合使用咽舒合剂。最后呢，给大家提个醒：第一呢，每天监测体温和血氧；第二呢，高危人群提前和医生沟通，备好所需的药物；第三呢，得病后千万不要硬撑着，保证每天8小时睡眠，适当多喝温水，多吃些补充优质的蛋白，免疫力啊跟得上，身体才能更快打赢这场咽喉保卫战。